身为女朋友的我，也可以一样要求你拒绝出任务吗？如果我不打第一线的话，机上乘客们怎么办？这个闭嘴！要不然把手折断！注意，即将进入飞机空间，请所有人员就待命位置。不要动！不要动！不要动！慢点！慢点！慢点！可是如果你任务失败，遭遇不测的话，你放下武器，不要伤害无辜。退后，不然我马上引爆炸弹。嘉宏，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快点打开！你够了没有？